美国北加州4个慈济人文学校的师生参加静思语记佛典说故事比赛的决赛，而经历初赛之后，大家的表现也更稳健。师公上人说过，世界上有2件事情不能等，一是孝顺，2是行善。有口吐莲花。演讲搭配手语，小朋友对于自己上台比赛用心下了功夫。爸爸，感谢你，让我知道帮助别人这么快乐。上天要训练一个人变得更强壮，一定要让他受到挫折。北加州慈济静思语记佛典说故事决赛，来自湾区4所慈济人文学校的学生代表，因为有了初赛经验，台风更显得稳健。好像也跟着一起奔跑。题材除了佛典故事之外，有学生静思语结合时事，关注为他人造福的议题。那我很希望说，我们栽培的这些孩子，将来都是世界上最好的孩子。嘴巴一开就让这世界更温暖，嘴巴一开就让这个世界更圆满。许多家长也体会到，静静聆听孩子说话，自己成长不少。大爱新闻真善美职工张永涵、陈世新、宋博官美国报道。美国北加州4个慈济人文学校的师生参加静思语记佛典说故事比赛的决赛，而经历初赛之后，大家的表现也更稳健。师，感谢你，让我知道帮助别人这么快乐。上天要训练一个人变得更强壮，一定要让他受到挫折。北加州慈济静思语记佛典说故事决赛，来自湾区4所慈济人文学校的学生代表，因为有了初赛经验，台风更显得稳健。好像也跟着一起奔跑。题材除了佛典故事之外，有学公上人说过，世界上有2件事情不能等，一是孝顺，2是行善。有口吐莲花。演讲搭配手语，小朋友对于自己上台比赛用心下了功夫。爸爸，